Another day, 슬픈 말은 하지 말아요. So far away, 아무 말도 하지 말아요. 사랑이. 죄연이요 <laughs> 早晨替你量过体温了，一切正常。从此之后，你我两清，再也不见。玉哥，今天可是你生日，嗨起来呀、啊！嗯，那个，能不能从你看不上的礼物里挑几个玩玩？随你。哦，对了，玉哥，我怎么听林暖说苏佳妮一早就飞去苏氏了？ 你的生日他不来了吗？啊！外公、啊，外公，我回来，回来了，外公、嗯，贾回来了，嗯来了啊、让外公看看，嗯，长高了，这拿这么多的行李和快递，以后。 不打算回京市了，不回了，不回了。我以后啊，就陪着您，给您养老。嗯，我以前一直都是为了别人的希冀活着，忽略了自己的梦想。不过重来一世，一切都来得及。<laughs> 我要活回,回我自己的人生。<laughs> 好，只要佳妮开心就好。饿了吧？外公给你准备好吃的，好好犒劳犒劳你。好。 嗯、梦寐以求的苏医大，没有迟豫的新人生，这一刻我才感觉到十八岁真正的重新开始啦！尊敬的客户苏佳妮，您好，您预定按时寄出的快递已经送达。别人的礼物都是自己买的，只有我。 亲自打磨了一枚戒指，世界上仅此一枚。喂，你好，我想寄一个快递。对，嗯，按指定日期送达。 上一世为了给他打磨戒指，花光了我几乎所有的零花钱，怎么重来一世还给他忘了呢？钱倒是其次，就怕他收到礼物，以为我还在对他示好。不对，池玉每年过生日收到的礼物成千上万，而且他上一世也没带过我给他的那个小戒指，这一定说明了他的那种小礼物都是被他们池家的公安给处理掉。 一定收不得。苏佳妮，这就是你说的两清？管家。 过来呀！哦，有个事儿得交给你做。金氏的号码不会是池宇吧？喂，你好。苏小姐你好，我是池家管家，感谢您送来的贺礼，希望您提供一下地址，方便我们给您回礼。啊，不用了，不用了，回礼就不用了。 那个，我把地址给您，您可以把生日礼物寄还给我吗？这恐怕不方便。啊？为什么不方便？呃呃，就是不太方便。也是，管家应该已经把礼物给处理掉了吧？那确实不方便，怪不得支支吾吾的。行，那我把地址给您，您寄过我学校了吧？谢谢苏小姐，无论您在哪，礼物最晚明天中午就到，拜托您千万千万要查收。 好，我知道了。啊，这暑假过得也太快了吧！哎，咱们大一一般学什么课程啊？不知道啊，会不会很忙啊？嗯，佳妮，我们居然又分到一个班，我们这个缘分，不一接进来真的是可惜了。我要当医生的人了，稳住些。<laughs> 哎，哦，你的快递，我刚刚路过快递站给你拿。持家的效率还真高，上午才给了地址，婚礼下午就送到了。嗯，然、嗯、后看看买了什么好东西啊。哇，这也太好看了吧！ 佳妮，<你>嗯、这不像是你会买的点东西啊！你快告诉我，这谁送你的？呃，迟家的生日回礼吧，可能人手都有一份。<S 嗯，S J N <S 苏佳妮，这这上面刻着你的名字、啊，哎，你确定这是人手一份、啊？嗯 嗯，我怎么觉得像是池玉特意为你挑选的，而且是钻戒，有寓意的。暖暖、嗯，你别乱说，池玉哪可能为我花什么心思？那怎么不可能？哎，佳妮，冒昧提个请求，能让我也戴戴吗？哦，不用不用，你试试呗，谢谢。 我们套不进去啊？哎呀哎呀，博主他太,太粗了，我来吧，我来吧。<laughs> 你也不合适嘛，佳妮，你,你来。嗯。苏佳妮，这很明显就是量着你的指围给你定制的好不好？你还说不是尺围，你精挑细选的。你们上次毕业聚会的时候。 我就看出来不对劲他把你拉出去，而且白烟露他正眼都没有瞧一下。哎、暖暖，你别说了，<laughs> 我我不好奇，我也不想瞎想。嗯，好吧。试试。 是求婚，戴上吧。什么？ 嗯、当时看款式好看买的，其他没想那么多。嗯、没关系，大是大了点，但是我可以把它当项链戴，我很喜欢，谢谢你。嗯 时玉根本不知道我的职位，所以这枚戒指只是巧合罢了。送过去的回礼，他收到了，收到了。你确定是他本人签收的吗？确定。怎么一直不把我从黑名单里拉出来？这也是我把你还给白英，你应该也很快乐吧？我不会。 为什么？你不是喜欢白烟乐吗？过来，你去找一个跟这个一模一样的发绳过来。 校草居然有女朋友了！天好痛，我的爱情还没开始、啊、就已经死了。又是你哪个爱情啊？我看看，我看看。你说的国民校草是池宇、啊，高校网友圈都炸了，热评已经刷了一场又一场。你们居然没看见？没有，你当然没有啦。当时这个软件呢是周宁喜开发出来的，你都没下载。国民校草 Top One。 戴皮筋官宣女友，好甜好狗血！<laughs> 啊，你看啊！既然已经官宣女朋友了，嗯、那这枚戒指果然是我想多了。暖暖、啊，他之前是京师附中呢，你知道这个帅哥吗？他女朋友是谁啊？我。 有点乱，我看看。佳妮，这个头绳怎么有点眼熟啊？这跟你一模一样啊！啊！天啊，佳妮，真的，真的，一模一样哎！苏佳妮，你上台不承认、啊？ 这次池玉他替你实锤，池玉他对你是真爱。嗯、呃，我,我那个我说这是巧合，你你们信吗？<laughs> 哎呀，我真的不知道池宇的女朋友是谁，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有跟我一模一样的头绳，但是我知道我自己没有男朋友。嗯，好，好，好，是是是，我信你，行了吧？ <laughs> 食欲为什么会有和我一模一样的方式？难道他喜欢的人真的是？ 原京市府中校花白烟洛戴黑色方钻头绳，偶遇国际女神白烟洛回国拍戏，她头上戴的就是迟校草今天发的头绳。磕到了，磕到了，有图有真相，是校草白校花一生推。哦，原来迟玉的女朋友是白烟洛。 挺好的，挺完美。<laughs> 苏建业，好久不见！持久，你怎么来了？我怎么不能来？ 苏医大是你家开的，我当医生难道还要你批准？所以你上一世就是报考的这儿？什么上一世？呃，那个开学都好几天了，你怎么才来？迟家非要给我那大哥办一周的新大升学宴，我刚抽身。呃哎呃 你没事吧？哇，来了？ 他就是那个国民校草吗？<帥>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啊？好帅啊！把你的猪蹄给我拿开！大哥，青大可不在苏氏。苏将军，我已经让白燕落把那些帖子都删了。行了，走吧。大哥，跟影后的事你就去好莱坞解决。苏一大。 就不奉陪，把手给我放开！我让你放开，让、啊、你放开！你闹够了没有？池玉，你和白燕洛的情绪与我无关。况且那个字让你说清楚了，我们之间没关系了。没关系，那也是你自己一个人一厢情愿认定的。那又如何？除飞这件事儿一个人说了就算。苏佳妮，苏佳妮，哎，啊，大哥，没看到人家姑娘不想理你吗？ 以前怎么没觉得你脸皮这么厚，啊？苏将军？有些话你确定我要当着持久的面说吗？持久不是外人。你确定？那天晚上白岩路给我下春药的事儿，我已经教训过他了。网上那些帖子我也找人删了。我跟他之间没有任何关系。倒是我跟你那天晚上的五分零八秒。 给我补。你怎么什么都说啊？不是你跟我说的吗？别把持久当外人。我们俩现在虽然顶着张十八岁的脸，但跟人家就不在一个年龄层次了。你说，哥哥嫂嫂当众秀恩爱，对人家一个刚成年的孩子来说。 是不是太残忍了一些、啊？我，嗯。你我之间就算没有白眼了，也再无可纸条上的话都是我的真心话，别再纠缠我。了，晚上课去。对了，医学院的教师管理很严格，非亲勿入。别再跟着我。嗯、拜拜。 苏佳妮，你逃不掉的。食堂保伙食在在改天加餐。苏佳妮，你把那跟屁虫给甩掉了。我跟你说，他以后要是再纠缠你，你就躲进咱专业教室里。高校的研究所是国家统一管控的，他绝对进不了。 各位同学，今天我要说一件喜事儿，咱们科室投标到了一家经济雄厚的资方，为咱们增添了一批国际上的最新研究材料。有了他们的支持，我相信咱们的科室未来一定会更上一层楼。下面有请资方上台为咱们说两句，石总，行。 如果爱残存些温度这场梦会自动退出醒来后挽留你脚步别走了命运,运不是各位同学好我叫池玉之所以选择苏一大是因为之前有一位好心的同学救过我而我有恩必报这位同学让让 凭什么？吃总想坐这儿的话，我让。不用，让他走。门口那辆横着的摩托车是哪位同学的？我的。怎么了？教学楼要做外层养护，去把车挪一下。不挪的话架，咱得三家后果自付。忘了提醒各位同学，专业设备升级的同时。 基础设备也要跟着升级。同学，请吧。苏同学，请多多关照。骨骼是人和动物体内或体表的坚硬组织，分两种。人和高等动物的骨骼在体内叫内骨骼。 那么接下去，请同学们以同桌为单位，按照上图所示，进行人体各部分骨骼的熟悉。老师，怎么了？嗯，要怎么熟悉啊？当然是触摸。好了，同学们开始吧。苏同学，那我们就开始了。徐总，骨骼位置我都已经记住了。既然苏同学这么谦让的话，那我先来。 苏同学，这是哪儿？颈椎骨。哦。那这里呢？肩胛骨。池总，光靠触摸辨认只是骨骼研究的第一步，您还是把刚刚学到的那几步先记下来，方便后续温习骨骨。哦。 可是，这是我第一次出门，我记得好像不是很全。哎，你，嗯。 so far away，都一切明明已经过去了很多年，<迷你 S 1> 为什么我此刻却在这张避之不及的脸上，碰到了最初怦然心动时的样子？ 说清了女生的发绳都长得差不多，是吗？别的女生的我不知道，我只熟悉你的。嗯、好，今天的课就到这里，下课。老师再见，再见。再见今天谢谢苏同学指教。今天的这些课程。 回家之后，我一定会好好反复温习。哎，徐玉，徐玉，徐玉，这、嗯……嗯，这就是苏一大的客户福利吗？不，我有事要问你。你说。 你生日回礼的那枚戒指，是不是每个人都有？你也不好好想想，我哪有那个心思去量每个人的指围，还给他们刻字？那为什么？什么为什么？这么简单你都想不通？你什么时候把我从你微信黑名单里拉出来？你来苏医大找我，就是为了这个？也不全是。 阿玉，好久不见。这是我在洛杉矶拍戏时看到了一家腕表店，觉得合适你就买下来了。工匠定制，全世界只有两只。把、啊、帖子删了、啊。阿玉，你在说什么？我不在乎你为什么会有那条方钻手镯，也不在乎你故意找谁伪装偷拍视角发了出去。但你现在的行为伤害到我爱的人，如果你不立刻处理。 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了，阿玉，你不相信我吗？安云露，上次在露营地的事情，我没找你算账。如果你还因此变本加厉，恐怕你刚出道就要尝尝被封杀的滋味。对不起，阿玉，我知道错了，我只是，只是我太在意你了。我现在立刻就把帖子给删了。 白璎珞，别在我面前玩小心思。我已经失去过一次我爱的人了。如果他因为你再有任何闪失，我自己看着办。玉哥，笑红圈里所有关于你和白璎珞是一对的帖子都删除了。只不过，不过什么？后台没有找到苏佳妮身份注册的账号，数据痕迹再清白，对他来说都是无用功啊。 我亲自跟他解释。你来苏医大就是为了这件事？也不全是，还不是有些人反应太迟，所以我就亲自来处理你能不能不要用这种眼神看着我，也不要用这种语气跟我说话，话里话外都是爱你 他让我误以为你在撩我，你别想错，我就是在撩你。但你不应该这样。 从我决定抛弃今世的一切，来到苏氏开始，我们就是两个世界的人了。我们不应该继续纠缠的。异地不是问题啊。可是我有问题，我学业很重的，哪有时间和精力跟你周旋？你不用管我，我有时间和精力。我，十月，你有没有想过，上一世为什么？ 你一直都无动于衷，等我走了，你反而上头了，因为你从来都没有真正的喜欢过我，你只是喜欢我讨好你，享受我追着你，时刻捧着你的那种感觉。池月，这一世我累了，我不想再追你了。我走。 老总，走你这件事放我来追你我会追到你同意，同意成为我池玉的女朋友为止。池玉，你疯了，我不会再喜欢上你的，放手！我不放！放手！不放！放手！我不放！你我就不放，我就不放，我就要赖着你，<laughs> 我,我就是要缠着你，我就是不放手。 下课了还对同桌依依不舍，大哥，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爱学习小屁孩，关你屁事！你找苏佳妮还有其他事吗？哎，我们没什么事苏佳妮，正好，我饿了，陪我一起吃饭。嗯 冯老师，叫上全科室的同学，今天晚上聚餐，我请。